坐在驾驶座，刘品言开着车载着好姐妹出游，熟练的开着车还能谈笑风生。刘品言曾上节目分享开车经历，因为我之前在法国读书的时候，上他们的高速公路或德国高速公路都没有人给我限制哎。刘品言表示，他在法国留学时也会开车，喜欢驾车的自由和速度感。只是28号，刘品言在脸书发文，无奈表示，一个月前发现自己车牌被盗用了，还收到交通违规缴费单才知道，请妈妈去交通事件裁决所申诉，得到的回应是罚单不用缴，但想不到一个月后又收到罚单。刘品言售出罚单，还有被拍摄违规的照片。照片中的银色箱型车出没在淡水地区，还大辣辣的违停在黄色网状线。刘品言说，车子的品牌颜色和车型完全不同，当时有询问裁决所，如果对方再违规怎么办，裁决所回复，要是觉得很麻烦，那也只好换车牌，不犯案也抓不到。没想到一个多月后，刘品言说盗用者再度犯案了，因为他又再度收到交通事件裁决所寄来的违规缴费通知单。出示裁决所发函，刘品言收到，不想再得到一样的回应，请问奉公守法的民众到底该怎么处理呢？若是盗用车牌如此猖獗，一定不会只有我受害，怎么会是正牌的车主要换车牌，违法的却没事？期待他的po文可以给遇到跟他一样问题的人有个答案。 TVBS 新闻何嘉阳、郑维珍台北报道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